第207章，欠债不还钱。说与山鬼听，徐凤年突然转过身，看到一帮熟悉面孔，蓄有美然的许黄，总是笑脸灿烂的司马灿，相貌辟邪的刘端茂，神色冷清的靖宝氏，还有个满身酒气的陌生中年大叔，斜挎一柄长剑，应该就是那位享誉离阳士林的九中仙人长穗了。许黄低声笑道，在紫阳宫偶遇韩道长，听说王爷到了山上，又鸠占鹊巢了一次，怎么都该找到王爷说声谢谢。原本融融洽洽彬彬有礼的对话，结果给长穗的勾肩搭背给破坏殆尽。要知道这家伙直接就勾搭上了徐凤年的肩头，大大咧咧混不吝道，我去冀北走了一趟，方知幽州不光是燕文鸾麾下的部族战力甲天下，便是幽州的齐军也不是黎阳别地齐军能够望其项背的。本来呢是估摸着咱们家那位先生拉不下老脸放行，我到时候就也好找个借口说自个儿水土不服，在你们北凉上土下线得休养个三四年，不曾想先生这次出手阔绰得很，连许黄这几个也一口气丢给了北凉。如此正好，我们师兄弟们几个仍是凑一堆，可惜我费尽心机却弄巧成拙，冀州一别应该就是跟先生此生最后一面了，早知道就该跟着走到刘州清仓城。徐凤年，以后咱们可就是要跟你厮混了，要不然借此机会商量个事，帮许皇讨要个将军当当。丑话说前头，杂耗的可不行，就算做不成凉州边关的实权将军，刘州幽州两地也可以，以我许师弟的满腹韬略，统帅领军个万把人肯定绰绰有余。司马灿这小子倒是能留在凉州刺史府当个四五品的官，若是你气魄再大些，干脆就塞给宋洞明做帮手，就是要千万小心这小子勾引你们清凉山的俏丽丫鬟，这小子最大的毛病就是管不住裤裆里的鸟。至于师弟刘端茂和师妹静宝氏倒是不用着急，真没有官帽子给他们的话，那就随便找个地儿磨砺一年半载。许黄一脸无奈，司马灿的灿烂笑脸变得牵强，刘端茂干脆撇过头，只当不认识这个师兄。静宝氏偷瞥着徐凤年，眼神复杂，投桃报李，既然韩老先生如此大手笔，心中惊喜至极的徐凤年也不是什么小家子气的人，当场展露出一位藩王雷厉风行的一面，沉声道，许先生可以先去淮阳关都护府，我会亲笔一封书信给楚禄山，北凉边关军务一向章法严谨，实不相瞒，我徐凤年暂时也不敢保证许先生一定就可以立即当上凉州义军主将，但定不会让许先生大材小用便是。司马先生大可以直奔清凉山，辅佐副经略使宋洞明，当然若是嫌弃给人打下手不爽利，也可以去凉州刺史府或者是灵州的铁右郡任职，刺史府那边如今有个公曹位置空悬，灵州铁右郡则是刚刚空出一个太守，都是四品官身，就看司马先生自己如何权衡了。而刘先生，我希望能够去灵州帮忙刺史徐北芷，也许一开始官位不高，但我相信以刘先生的学识和徐北芷的眼光，刘先生都能迅速脱颖而出。至于静小姐，真的是暂时没有想好如何打算，容我思量思量，但在我下山之前，不管怎么样都会给静小姐一个满意的答复。当徐凤年说完这番话，别说司马灿和刘端茂面面相觑，便是许黄也大吃一惊，静宝氏则紧抿着嘴唇，神采奕奕，唯有长穗依旧吊儿郎当的模样，懒洋洋拎起酒葫芦灌了口酒，抹嘴笑道，痛快。徐凤年诚心诚意道，诸位能留在北凉，我徐凤年当然欢迎至极，而且我二姐也一定会很高兴。长穗轻声叹息道，那么除了与徐家有上辈恩怨的大师兄，还有那个不得不跟你站在对立面的小师弟，先生座下总计八个弟子，当下六人都在北凉共事了，生死有命，富贵在天，聚散无常，我们六人已经算是幸运的了。最后那句话，长穗显然是对身边有心结未解的师弟刘端茂说的，八人之中当年刘端茂和皇子赵凯私交最好，刘端茂置若罔闻。接下来长穗提一句一句，大伙儿一起尝尝那天底下最地道的绿衣酒，徐凤年就掏光银子跟小贩买了十多瓶酒，然后领着他们去了不远处的茅屋，屋子常年都有人打扫，虽无人居住，故而并不显丝毫颓败，甚至连那块屋后的小菜谱也是绿意盎然。徐凤年熟门熟路，从屋内搬出竹椅竹凳，还特地搬出一了张本来用作堆放书籍的桌子。茅屋距离洗相池不远，但两处一动一静，反差鲜明，这跟武当山的有意为之有着莫大关系。一行人在屋前的空地上围桌而坐，长穗已经自顾自痛饮起来，许黄和刘端茂并肩而坐，静宝是跟长穗相对而坐，坐在了徐凤年斜对面。自然而然，许黄就跟徐凤年说起了那场广陵水战。当时在刘州境内相逢，对于其实不过是一场属于广陵水师的内战，两人各执己见，果然如韩老先生所言，两人各对一半，许黄猜中了一半，是一场速战速决的战事，而徐凤年猜中了西楚胜出的结局。对于接下来的广陵态势，徐凤年跟许黄又有争执，曾经数次走遍就西楚国境的兵法大家许黄，坚信接下来黎阳很快就可以形成合围之势，而西楚的突破口必然是那看似势不可挡的南疆十万精锐，唯有此举才能真正为西楚赢得战略纵深，在江左和南疆的空隙地带站稳脚跟，真正发挥出广陵江的天险之力。虽说如此一来，
仍是难逃被卢生相和燕赤王南北夹击的困境。但比起拼死困守西楚京城一隅之地，只能注定被黎阳朝廷一点一点蚕食兵力，形势仍是会好上许多。徐凤年为此专门从屋内翻找出一份广陵道的堪舆形势图，缓缓摊开在桌面上。徐晃一手持酒杯，一手指点江山，娓娓道来：山水画讲势，五人过招也讲气势。那么西楚的国势，就在谢希垂西线战败杨慎信、严振春两员春秋老将，寇江淮在东线大放光彩和曹长卿一战而定广陵江之后，几乎达到了顶点。但是许皇往自己只剩一半酒的杯中倒满了酒，又指了指手边的酒瓶，西楚国势再盛，终究是一杯酒而已。而黎阳之势则是大如酒瓶，杨慎信的冀州部族伤亡不小，严振春的齐军一战尽没，甚至广陵王赵毅的水师全军覆没，瓶中酒水仍是比这杯中酒要多多很多。这还仅是我们纸上谈兵，说那兵力多寡而已。黎阳真正的大事在于新帝登基后，黎阳民心依旧稳固，甚至可以说是愈发稳固，永辉降服交替远没有外人想象中那般动荡不安。所以黎阳西楚之战，前者可以一战功成，后者却是一败皆休。许皇伸出手指，先后点了点广陵江北岸的一处重镇和南岸建州的一处关隘，沉声道：若我是那曹长卿，就在老将吴仲轩率领南疆大军半数渡江之际，派遣一员敢打硬仗的悍将带一万精军南下到此，掐断退路，再让一员老成持重善于防守的将领死守西线门户，让南疆十万大军想战战不得，想退也退得不舒服。徐凤年微微俯身看着地图，皱眉轻声道：我北凉步军副统领顾大祖提到过吴仲轩这名老将，认为此人治军领军都远在杨慎信和严振春之上，麾下猛将也不在少数，长途跋涉异地作战，吴仲轩不会不盯着自己的后方。许皇瞥了眼身边翘二郎腿嗑瓜子的司马灿，后者悻悻然放下手中那捧瓜子，正襟危坐道：吴仲轩和他身边那波公勋悍将都是打老了仗的经验丰富之辈，不会如此疏忽。但是呢，兵书上俗话说千里不运粮，这是南疆大军潜在的不小隐患，更致命的缺陷更不是吴仲轩等人可以解决的，那就是在热血在激昂的沙场之争。从来都是庙堂之争无声无息的涟漪，自黎阳先帝起就信不过燕赤王赵昺，当今天子也不例外。削藩削藩说到底不就是拿北莽削北凉三十万铁骑的藩，用西楚削南疆二十万虎狼之师的藩。吴仲轩要是轻而易举打下了西楚，泰安城那帮官老爷就不怕人家十几二十万南蛮子没事做了，就顺势一口气跑到他们眼皮子底下耀武扬威啊。司马灿忍不住偷偷从桌面上重新捡起一把瓜子，一边嗑瓜子一边含糊不清道：北凉漕运受困，南疆十万大军又和长征的舒坦了，所以这场仗啊，吴仲轩万一能打趴下曹长卿，那是他有通天本事，这期间朝廷肯定也要动手动脚的，就跟当初严振春不得不心领神会涉险冒进是一个道理。打成僵局，黎阳朝廷最开心，打输了就等着被南征主帅卢生相就地整编收纳吧，一兵一卒都别想回到南疆了，说不定连吴仲轩都要进京为官。唐熙见先卢白鞋不是刚刚从兵部尚书的位置上被贬谪当了经略使吗？吴仲轩就不心动？不想跟那个尚且根基不稳的新任兵部侍郎唐铁双争一争？你小唐年纪轻，军功也不咋的，名气更没我大，凭啥子跟我老吴抢位置吗？再说了，泰安城不都说不想当首府的文官不是好文官，不想当兵部尚书的将军也不是好将军啊。靖宝是在桌底下一脚重重踩在这家伙的脚背上，司马灿明摆着是饱受摧残的过来人，面不改色心不跳，但终于没那么玩世不恭。虽然说黎阳赵氏朝廷行事霸道，一边隔岸观火看着两莽大战，一边还要亲身陷阵跟西楚叛逆过招，还要处心积虑跟老一辈王爵的藩王玩心眼，但我司马灿不得不说，黎阳先帝真是个手腕厉害的君王，遍观史书，如果不谈边功一事，那么怎么都该排进前五。别的不说，只说削藩大事之下，我们不妨扳手指头算一算，北凉这边不去说，那淮南王赵婴自己跑去沙场上战死了，对吧？胶东王赵虽这么多年兢兢业业守着东北门户，没错吧？世袭罔替晋安王的赵寻也恨不得跟朝廷掏心窝子，在自己脑门上刻下一个大大的忠字，是不是？所以说啊，一部春秋史书是各国将军你方唱罢我登场，什么皇帝什么文官都一边凉快去，一页页都在写五夫救国四个大字，而永辉之春呢，则换成了文人治国四个字，张居禄领衔，兵部之外的五部公卿群策群力，真是好一个气象万千啊。哪怕一千年后只要是个读书人，都会为这段熠熠生辉的历史感到自豪。司马灿突然一个停顿，环顾四周，如同那卖关子抖包袱的说书先生，喝了口酒。那么问题来了，为何表面上看是黎阳越拖一面越大，北莽越耗着越一面越小，先帝却仍是执意要让广陵道燃起硝烟，继而让北莽认为有机可趁，在这个时候大举南侵呢？两线作战，就不怕在后世的家底也得挥霍一空吗？长穗乐不可支拎着酒葫芦指了指这个师弟，以后你小子在北凉混不出头，就去酒楼当说书的，师兄我跟你搭台，
进师妹收银子。徐凤年笑着给出答案，天下精锐兵马保持鼎盛二三十年已经是极致，接下去只会每况愈下，积弊渐重。而我北凉铁骑起始于春秋，如今已是三十年有整了。泰安城一怕我北凉边军随着时间推移面对北莽不堪一战，二怕我徐凤年彻底坐稳座位握紧权柄之后心怀不轨。很简单的例子，我爹当年若是扯一嗓子说要跟赵家划江而治，军中将士最少要立即离去小半，军心涣散。可如果换成永徽末年在北凉已经根深蒂固的徐骁再提这一茬，三十万铁骑都是扎根的北凉老人了，走不了多少人。等我徐凤年真正掌权个四五年，把边军大将都拢在手中，对泰安城向来没好感的北凉，不说矛头直指黎阳，在西北边陲自立一国也是京城眼中的人之常情吧。常岁哈哈笑道，好一个人之常情。司马灿嬉皮笑脸问道，王爷真没有想过这事儿？徐凤年摇摇头没有说话。常岁终于开口说正经事，醉眼朦胧道，说到天下各路兵马能称之为雄兵的其实也不多，老底子是北汉禁卫军的济南部族已经给杨慎性糟蹋了。严振春的骑军原本是黎阳一等一的精锐骑军，可惜了老将也是死的憋屈，非战之过。现在剩下来的其实屈指可数，新任淮南道经略使的蔡南原本六万兵马扩充到了八万，战力反而下降不少。兵部尚书唐铁霜一手打造出来的辽东朵颜精骑不俗，辽西藩王赵绥的黑水铁骑也不错，吴仲轩的南疆大甲号称能与燕文兰的幽州部族一较高下，燕赤王赵炳本人亲领的四万无锋军一向藏藏掖掖，空有名头，不晓得真实战力。至于水师，好好的一只广陵水师被一分为二就不用提了，青州水师早就给清党官员侵蚀得一塌糊涂，如果能用嘴皮子打仗大概能够天下无敌。数来数去，真正能够保持足足三十年锋芒不减的兵马也就只有你们北凉边军了。长岁站起身缓缓道，中原大地之上靠天险和城池是绝对挡不住北莽铁蹄的，所以我要站在这里，站在唯一一支可以人数劣势还可不退半步的北凉边军中，略尽绵薄之力为中原挡上一挡。长岁仰头喝尽大半葫芦酒，幽州葫芦口两城数百堡寨北莽马蹄推进之时，只有在北凉守军死绝之后。长岁喃喃自语道，不曾亲临边关时醉酒后写那边赛诗总觉得大气磅礴，如今才知道真正的百战边关一点都不是书生想象中的那豪气干云。长岁朗声道，何必为死人写诗歌，不如死在此的刘一言。司马灿轻声道，二师兄是真醉了。许皇猛然起身高高举杯一杯酒望向徐凤年说道，为幽州葫芦口，为凉州虎头城，为刘州清仓城，敬王爷一杯。司马灿、刘端茂还有敬宝氏也都起身举杯。徐凤年起身后轻声道，我当不起这杯敬酒，你们就当敬那二十年无愧中原的北凉一杯吧。接下来喝酒就无拘无束了，真正做到了放开手脚。期间敬宝氏两次去洗象池那边跟小贩买酒，反正司马灿到最后喝到了去桌子底下找酒杯的地步，而长岁也引吭高歌，却是用那谁都听不懂的家乡方言哼唱的，许皇也难逃一劫。这位最中风衣的美髯公喝得满然都是酒水，就连饮酒最少的敬宝氏也喝得脸颊绯红，这让喝酒最多但却始终清醒着的徐凤年有些尴尬。一次把司马灿从桌底下拉出来后，抬头看到那个眼眸笑意的女子，徐凤年喃言道，就我一人没醉是挺杀风景的。酩酊大醉的许皇眯眼笑着已是舌头打结，听先生说大将军在那封王之前某次进京封赏，散朝后在那大殿之外屈指叩击一位兵部大佬的官帽，说我徐骁手里只有六七百人马的时候在你眼中连个屁都不是，在我手里有六七千人马的时候能不能见你得看你心情，等我手里头有六七万大军的时候，你面上与我称兄道弟，背后仍要骂我是个缺心眼的老兵痞子，等到最后我不小心手握二三十万兵权灭了六个国家，光是皇帝就宰了四个，如何？我今儿喊你一声老哥可你敢答应吗？哈哈，大将军啊大将军，我许皇作为晚辈五人也希望能如你一般驰骋沙场快意恩仇。徐凤年看到敬宝氏投来询问的视线，低声无奈道，这是黎阳官员以讹传讹，根本没这回事，要是真有徐骁早就跟我吹嘘几百遍了。长岁也发酒疯，大将军的确了不得，可那凭借书生一己之力辅佐大将军最终帮助北凉以一地战北莽一国的李义山又何曾逊色半分，可惜就是李义山已经死了，否则我长岁便是给李大先生当个小小书童又如何，能与先生说春秋何其快哉。刘端茂傻乎乎茫然四顾，手中酒杯的酒早就给摇晃洒了，仍是在那里喃喃自语，酒杯呢，酒杯哪里去了？司马灿一拍桌子回答道，杯子不是在地上吗？我方才在桌底下见着了。仅是半醉的敬宝氏伸手抚额，这些个师兄弟就不能略微有点读书人的矜持吗？往常在上音学宫也就罢了，
怎么到了人生地不熟的北凉更加放浪形骸了？徐凤年笑道，看来还是我们北凉的绿衣酒最厉害。黄昏中，到最后长穗几个到底还是没有让徐凤年送行上山，相互搀扶摇摇晃晃去往紫阳宫。倒是长穗还不忘死皮赖脸跟徐凤年要走了那柄北凉刀。靳宝是笑着拆台道，师兄肯定没真醉，否则他每次喝高了都是送人东西，万万没有跟人要东西的习惯。长穗瞪眼道，师兄命都不要了，要把刀怎么了？然后马上醉醺醺自顾自念叨道，剑气冲天不去想，好歹我长穗能酒气冲斗牛。徐凤年，你小子不厚道，酒品看人品，哪有众人皆醉你独醒的道理？不行，明儿再找你喝一场。今天是我的师弟师妹们拖后腿的缘故。靳宝是没好气道，行了行了，明天师兄你能跟武当山奢来酒钱再说。徐凤年微笑道，那我就不送了。靳宝是点头歉意道，见笑了，师兄他们一般不这样。徐凤年摇头道，性情中人最好打交道，北凉水土也只适合这样的人。靳宝是不知为何悄然放缓脚步，转头问道，当真如边境传言那般，那北莽董卓在阵前让齐府建府乐府分别摆下棋盘建园和坐立三座大阵，还让那提兵山百余位昆仑奴操控那威势等同于仙人一剑的床弩，甚至连到德宗的福禄大阵一线天和公主坟的敦煌飞天也都用上了，就只为了阻挡你继续破阵前行两百步。徐凤年笑道，被你事后这么一说才发现听上去很厉害的样子，不过其实当时突阵的时候也没觉得如何，何况当时我身后还有吴家剑士数十骑护驾。靳宝是低声道，这样啊？徐凤年笑着不说话。女子轻轻转身，嗓音清灵，以身观身，以家观家，以乡观乡，以国观国，以天下观天下，一关一关都关进，悠然自得逍遥游。徐凤年皱了皱眉头，陷入沉思。暮色来临，徐凤年回到茅屋前收拾残局，把桌椅凳子都搬回屋内，然后去屋后看了眼菜谱，在屋前蹲了会儿，这才回到屋子，点燃一盏油灯，随手拣选了一本当年从武库搬来的武学秘籍慢慢翻阅。深夜，徐凤年放下书走到屋外，在淡台平静那些炼气士眼中，泰安城王气浓郁，襄樊城鬼气森森，江南道清逸萧萧，北凉男儿做不出边塞诗，北凉女子也从无那归院，死则死矣。徐凤年抬头望向夜空，一将功成万骨枯，徐骁欠给春秋的，我来还就是。徐骁戎马一生，身为武将只能杀人，谈不上对错，但是他在中原杀了多少人，我这个当儿子的就要救多少人，而我徐凤年欠300,000铁骑和北凉百姓的，我可能这辈子都还不起。第208章，有朋远方来，岂能无礼。一支声势浩大的车队由淮南到河州，进入北凉到幽州，直奔武当山。车队由刀鞘缠有扎眼金黄丝线的金城禁军亲自护送，更有近20位腰悬铜黄袖玉带的大内高手夹杂其中。而在这支车队之后，一路上又遥遥尾随着另外一支车驾豪奢的队伍，驾车的马夫无一例外都是气机绵长的顶尖武人。正值黎阳灭佛星道，大江南北但凡地理书要和灵山大川皆由斩星道观破土而起，仙乐声声响彻中原大地。其中泰安城新阳关至若恭敬，设置黎阳高祖太宗在内五帝雕像，按照古礼招木位序分别施立道家圣人雕像两侧，取皇宫彩云阁大料以造新阳关门楼，破大内甘泉堂材料为老君殿，观内隐蔽会有道家36洞天72幅地的鸿福巨制，观者莫不惊叹。这座新阳关一时间俨然为天下道观之首，关主吴灵素正是那位亲手封闭两禅寺山门的道士，如今已是当之无愧的北方道首，因此如今天下有了京城新阳关南北两祖庭的说法。就在世人皆知两禅寺白衣僧人要在莲花峰与武当道士辩论的时候，又有消息传出，那位在泰安城如日中天的羽衣卿相将以重玄蜀主官的朝廷身份赶赴北凉武当山，手捧一道圣旨，敕令追尊武当老长叫黄满山为冲虚真人。一位气态出尘的中年道人坐在车厢内，身穿紫金道袍，手臂上各有一柄垂有3枚金环的紫丝拂尘，笑意浅淡。身份尊贵的道人身边还坐着个相貌酷似的年轻人，虽然也身穿道袍，但相较中年道士的仙风道骨就要更近世俗。年轻人开口笑道，爹，本以为过了河州界碑，幽州军方好歹会弄出几百骑来给咱们下马威的动静，看来那姓徐的也不是真无法无天，对爹还是十分忌惮的。中年道人正是在京城平步青云的吴灵素，树挪死人挪活啊，还记得刚到泰安城那会儿，眼高于顶的城内权贵都喜欢拿他那个名不副实的青城王的头衔打去行乐，偶有宴饮碰头，谁不是对他嘴上调侃称呼王爷，却懒得掩饰眼中的那份浓重讥讽。好在苦日子很快就熬过头了，龙虎山那边自己不争气，给姓徐的年轻人3番2次折腾的灰头土脸，某位在龙虎山隐居的神秘道人身死道消，更是惹来先帝和新君先后两位皇帝的迁怒，
加上黎阳灭佛是大势所趋，终于让他吴灵素一遇风云变化龙，硬生生踩着龙虎山和两禅寺两座大山走到了权势顶点。在这当中，自己那个名义上妻子的暗中指点功不可没。两人虽无夫妻之时，但哪怕吴灵素如今做成了北地道教的道首，对他还是心怀敬畏。吴灵素瞥了眼自己的独子吴世珍，有些心生不满，自己这个朝廷正儿八经的重玄令是去武当山颁布圣旨的，你小子拉拢了一帮泰安城纨绔子弟跟在后头像什么话？那个什么京城第一公子王远然，他老子王雄贵都已经从户部尚书的位置上撵到广陵道担任经略使了，还第一个屁？如果不是坦坦翁还念着永辉之春的那点香火情，就王远然那点城府能耐，早就给人吃的骨头都不剩了。还有其余三位京城公子，又有哪个是真有分量的？那信年的色胚好歹还有个霍峰美式的名将爷爷严振春，泰安城不看僧面看佛面，或多或少不会跟这小子计较。但是那个叫宋天宝的小胖子，祖辈里就没一个是当过官读过书的，就是靠他爹那副假两僚的名头在京城一掷千金，每天给人当冤大头彪呼呼的小傻子而已，这种无根的富贵真能长久？不过是百丈高楼建在沙堆上，大风一吹说塌就塌的。吴灵素语重心长道，是真啊，为父看来京城士族子弟也分那三六九等，如王远然他爹王雄贵虽说遭受贬谪，从一等京官沦落为最危险的一道经略使，但是以后六部京官外任几年再返京高就，会成为朝廷常例。作为张鲁仅剩的一根顶梁柱，独木难支反而是件好事，王雄贵未必没有机会东山再起，而王远然又有坦坦翁照拂，你与之结识，为父便从不反对。但是王远然比起殷茂春长子殷长庚，刑部侍郎韩林的独子韩醒言就要差了许多，甚至连范长后李吉甫和高廷树这波外乡年轻人都比不上。至于那不成气候的严家小儿，所在家族也就如半死之人吊着口气而已。所以你在京城权贵圈子左右逢源的贵公子吴世珍笑道，爹，你说的我其实都明白，只不过有些事急不来，就说赵文蔚、殷长庚、韩醒年这三人吧，父辈都是张首府的得意门生，然后早早有先见之明的分道扬镳了，父辈官声好，后辈口碑也不差，我就算热脸贴冷屁股去，人家也未必答应，即便厚着脸皮进了他们家门，也做不得他们的朋友知己，与其这般徒劳无功，还不如多花些心思在王远然之流身上。吴灵素感叹道，小打小闹难成大事。吴世珍苦着脸道，我倒是一心想要攀附那位陈少宝，可人家连爹你的面子都不卖，哪里会理睬我。吴灵素伸手抚摸着浮尘蛛丝，低声道，我们父子仍是底子浅了些。吴世珍俯身靠拢这位北方道教的新领袖，压低嗓音道，爹，咱们这次要是能顺势踩一踩那姓徐的返回京城，爹在陛下心中的地位肯定百尺竿头更进一步。退一步说，我寻个机会偷偷把王远然这些愣头青推出去跟北凉结仇，回到京城一闹，徐家在京城的名声就要遗臭到底了。吴灵素犹豫不决，那人连圣旨都敢拒收，又在他的地盘上，哪里是王远然几个可以撼动丝毫的？至于泰安城官场的骂声，徐家父子二人就从没在意过，你小心搬石头砸自己的脚，北凉浮水房的碟子能跟黎阳赵沟争斗多年不落下风，不容小觑。王远然那几人成事不足败事有余，我不看好。吴世珍笑眯眯道，不奢望姓徐的伤筋动骨，恶心恶心他也挺好吗？吴世珍记起当年在青城山给那个同龄人大肆羞辱的场景，语气阴恻恻道，就算给姓徐的抓住些许把柄，但是为了这么点小事他还真敢杀人。吴灵素突然问道，后头队伍里那个姓柳的河州郡守之子说他当年拿刀鞘打过姓徐的，当真？吴世珍幸灾乐祸道，多半是真的，据柳成风所言，当初徐凤年带着个老仆游历江湖，途经河州，在街上起了冲突，结果被他拿一柄凉刀的刀鞘狠狠砸在了徐凤年额头。那个家伙还说徐凤年当时扬言要带10000北凉铁骑踏平河州来着，于是柳成风就问你谁啊，然后徐凤年就反问了一句，徐骁是我老子，你说我是谁？柳成风当然打死都不信，给了徐凤年一刀鞘后干脆拔刀追着砍了半条街。是去年听那些郡内酒楼的说书先生天花乱坠，才晓得徐凤年还是世子殿下的时候还真跟一个老仆白龙鱼符闯荡过江湖，吓得半死。尤其是徐凤年拒收圣旨派遣幽州骑军压进河州的时候，不光是柳成风这家伙，连他爹在那一大家子都连夜屁滚尿流跑出城了，事后见幽州军没有要打河州的意思，才战战兢兢返回郡内。吴灵素也觉着有趣，笑道，可后来不是又有幽州万骑入冀州一事吗？那可是要经过河州的。吴世珍捧腹大笑，差点眼泪都笑出来，所以那家子人又重操旧业连夜跑路了，好在幽州骑军最终是由葫芦口返回，才让柳成风的爹梅辞官搬去江南。不过柳家也因祸得福，整个河州都知道了这么个敢揍北凉王的英雄好汉，连柳成风的爹都在上次殷茂春主持的地方大评中得了个河州独一份的中上。这不，柳成风跟宋天宝是相识多年的好哥们，给王远然他们接风洗尘的时候
对车队里那个前行部侍郎的女儿一见钟情，加上他大概确定徐凤年应该不会跟他一般见识了，才死皮赖脸跟着一起来到了幽州。早已不是在一隅之地自封为王的吴灵素冷笑道，传言宋天宝他爷爷作为两辽首屈一指的财神爷，早年就跟崛起于辽东锦州的徐骁相当不对路，一个柳成风，再加上在京城九九馆跟徐凤年起冲突的王远然，不愧是物以类聚，人以群分。吴世珍脸色有些尴尬，好像还得加上一个自己。明天莲花峰就要举办妇道争辩的第一场，武当山上显然已无住处，南神道山脚附近几座小镇也是客栈爆满，两拨人先后脚进入一座名叫桃鼠镇的地方，双方寻找歇脚房间的方式也截然相反。其中一拨十来人是好说歹说才跟小镇东头的一栋小客栈谈拢，寻常房间住出了中原地带甲等房的天价。掌柜在接过那一摞录影的时候，也仅是瞥了眼就不再搭理。从天子脚下的泰安城来咋了？不一样的被咱们电网私宰。不过这些客官的名字还真是一个个都不俗气，佩剑的那个中年男子齐家杰，那对瞧着就很登对般配的年轻夫妇殷长庚、赵纯元，俊俏少年叫赵文蔚，两名青山世子分别叫韩醒言和高世莲，其余些个护从仆役模样的，他们爹娘给取的名字就没这么讲究了。而另外那波二十多人直接就去了桃鼠镇最好的客栈，听说客满了，其中一人二话不说就砸下500余两银票，说要把客栈包圆了。上了年纪的客栈老板听着这帮年轻崽子的官腔就糟心，心想600两又如何，如今自家客栈按照市价都要一天收个100来两，你们这帮人要住3天，500两顶个屁用。老板翻着白眼说，客栈做生意就没有赶客人的规矩。那满嘴河州腔调的年轻公子哥又摸出500两也不说话。老板伸出手摸了摸那厚厚一叠的崭新银票，开始天人交战，生怕别人不知道他腰缠万贯的年轻人大手一挥，身边有个帮闲立即抛出2颗大金锭。老板一看，银子是爹金是爷啊，既然见着这些长辈，咱就不要谈风骨规矩了吧。不过老板仍是得寸进尺说，那30多号客人都是住下了的，就怕店里伙计喊不动啊。这话一说，顿时就有几个伸手按住了剑柄刀柄，老板急眼了，赶忙劝说道，别，千万别动手，今儿谁敢在咱们北凉闹事都得玩完。老板拿起银票和金锭上楼去跟客人解释，老板耍了个小心眼，不但主动提出还钱，而且人人倒贴个3-4两银子，还跟人说是北凉边关来的一帮军也要入住，小店实在得罪不起。也是客栈老板财运当头，客人竟然都给劝了出去，毕竟沦落到需要在桃鼠镇落脚住宿的外乡乡客，不论是凑热闹的江湖人还是北凉道邻居的官宦子弟，都不可能是什么大人物，所以一听说是凶神恶煞的北凉边军要住店，不管嘴上怎么硬气，心底当场就虚了。齐家杰正是那个京城第一剑客的齐家杰，早年不但是诸多皇子的剑术师傅，甚至连碧眼的女儿张高霞也曾是他的弟子，能够劳驾他护送千里的那波人，理由再简单不过，这些年轻人任意挑选出一个丢到江南都是达官显贵杰力士好的对象，因为他们家族长辈分别是中书令齐阳龙的副手、旧吏部尚书赵幼龄、昔年的楚相第一甲殷茂春、燕国公高士之、刑部侍郎韩林。其中殷茂春长子殷长庚与赵幼龄次女赵纯元氏的夫妇，两家父辈都曾极力反对，最终在当时还仅是四皇子的皇帝陛下撮合下结成良缘，在京城亦是一段佳话。有神童美誉的赵文蔚是最受赵幼龄喜爱的幼子，韩醒言则是马上要外放高升为淮南道经略使的刑部侍郎韩林次子，即将与一位性情贤淑的赵氏县主成婚。高士莲、高士庆兄妹则是燕国公高士之晚年所得的一双儿女，一向为国公宠溺非凡，所幸兄妹二人在泰安城向来低调，高士莲与大柱国顾建堂之子相交莫逆，高士庆则与赵纯元是一起从小玩到大的闺中密友。可以说这些年轻人已经堪称黎阳官场最拔尖的官宦子弟了。淮南道节度使是蔡南，以前是顾建堂的头号心腹大将，韩林马上就任淮南道经略使，以后少不了打交道，而高士莲跟顾建堂的两个儿子都关系极好，很多事情大佬们既不可能坐在一张桌子上谈笑风生，甚至也不可能心生默契，但若是不识大体的晚辈出面，反而要顺畅许多。他们此时都聚集在殷长庚屋内，恰好窗户临街，韩醒言站在窗口看着街上缓期而过的北凉锦旗，笑道，关于叶落而知秋，北凉边军的战力当真恐怖。高士庆打趣道，哟，如今已经是堂堂正二品经略使大人的公子哥了，胆子也跟着肥了不少啊，都敢说北凉的好话了。韩林举起双手示意自己任打人骂，高士莲忍不住给韩林打抱不平，瞪眼道，口无遮拦怎么嫁人。高士庆一个瞪眼反抛回去，闭嘴。高士莲小声嘀咕了句口头禅，摊上这么个妹妹真是到了造了。最是向往侠义江湖的高士庆狠狠按住剑柄威胁道，找萧不是。一行人中年纪最长也最稳重的殷长庚无奈道，要喝茶可以，要吵架出去吵。正在煮茶的赵纯元朝高士庆招了招手，还是少年郎的赵文蔚笑呵呵问道，姐夫，
为何王远然那些人要早于吴家大小真人先到武当山脚啊？因长庚亲声道破天机，吴真人是故意放慢脚步，等到莲花峰辩论最后一日才登山颁布圣旨。先前之所以赶得比较急，是怕幽州兵马出面阻挠，以至于错过了最佳时机。既然现在幽州军方没有动静，也就可以悠哉悠哉了。小镇很小，脑袋探出窗口就能从东边看到西边的光景。韩醒言皱眉道，好像王远然那伙人又惹事了，在京城也就罢了，怎地到了北凉也不肯消停。殷长庚平淡道，由他们去。高士廉趴到窗栏上瞥了眼，愤愤然冷笑道，阵仗还不小，不愧是京城四公子一起出游，派头十足。这帮躺在父辈功劳簿上的蛀虫，享福也就罢了，还要害人。若是他们日后当上高官，除了祸国还会做什么？殷长庚皱眉道，慎言。高士庆朝自己哥哥做了鬼脸，听见没？殷大哥也要你闭嘴。高士廉双手合十，默默念道，老天爷呀老天爷，赶紧随便丢下来一个汉子，把这丫头娶走吧。赵文蔚挺起胸脯，高二哥，你看我咋样，配不配得上高姐姐？高士廉嘴角抽搐，哭笑不得。高士庆一巴掌挥在这孩子的脑袋上，老娘当年给你换过尿布。殷长庚微笑道，行了行了，都别闹腾了，坐下来喝茶。这可是仅有的几两春神壶茶了。高士庆屁股才坐下，立即起身笑嘻嘻道，不行，有热闹不凑是傻子，我得去小镇那头瞅瞅。说这话的时候，高士庆小心翼翼望着说话总是细声细气却最能拿定主意的殷长庚，后者抬头看着他缓缓道，在京城就说好了，事不过三，在京畿和济南已经两次了，如果再有你就得马上返回京城。高士庆笑脸灿烂道，得令。高士庆一溜烟跑出客栈，沿着街道直奔那座桃属镇最拿得出手的客栈外边，倒也不凑近，毕竟他跟王远然、颜色胚还有宋胖墩几个都不陌生，尤其是颜色胚所在的严家府邸就跟他们燕国公府是邻居。高士庆对老将军严振春那是无比敬仰，但对这个上梁很正下梁却歪到姥姥家去的严家嫡长孙从小就深恶痛绝。严老将军为国捐躯后得以破格美事，这段时间颜色胚的尾巴翘到天上去了，竟然有胆子撺掇着家族长辈跟燕国公府提亲。高士庆差点忍不住找人把这家伙套麻袋沉尸湖底。高士庆视线中那颜色胚果然不负众望，到了北凉这座小镇照样要调戏梁家，正在和一帮狐朋狗友围着两个妙龄女子。高士庆有些讶异，不都说北凉女子妇人大多身材高壮吗？眼前那两位小娘子可都水灵得很，与自己一样佩剑的年轻女子大概属于中上之姿，算不得有多惊艳。可另一位就相当出彩了，泰安城的烟柳之地号称国色天香满大街，高士庆有过几次女扮男装跑去长见识的经历，便是那些花魁也都没有眼前身材高挑女子的那份动人姿色，尤其是她那副拒人千里的气态，只要是个有胜负心的男子都忍不住要挑战一番的，也难怪颜色胚要火急火燎跳出来了。不过王远然没有在场，应该躲在客栈内俯瞰街道。颜色胚轻轻旋转手中那柄合起的檀木折扇，嘿嘿笑道，哥哥我是读书人，从不做那强抢民女的无良勾当，可哥哥我呢天生就热情好客，这不就是想请两位妹妹入楼喝喝茶，晚上再一同吟吟诗赏赏月。哥哥是京城人士，早就好奇这西北的月亮到底是不是跟泰安城的月亮一般圆了，两位妹妹赏这点脸总不是难事吧。那佩剑女子怒极反笑，赏脸你大爷脸。颜色胚哈哈笑道，泼辣够味，原来是一匹西北的胭脂烈马，哥哥老喜欢了。佩剑女子就要拔剑砍人，身边同伴女子拉住她，原来已经有一伍北凉时下最是凶名昭彰的锦旗快马加鞭赶来，武长模样的骑士沉声问道，何事？佩剑女子指着颜色胚那帮公子哥愤然道，京城来的纨绔子弟光天化日就想。颜色胚一脸无辜打断女子的言语，想如何了？本公子也没动手动脚吧，就是聊了几句而已。锦旗武长脸色阴沉，掌心下意识抵住腰间北凉刀的刀柄，居高临下俯视那帮京城来的年轻人，那你到底聊完了没有？聊完了就滚回客栈。没聊完那就继续，我也顺便听上一听。在京城也没受过这等窝囊气的颜色胚咬了咬牙，轻轻一笑，转头瞥向站在柳成峰身边的一个年轻人，那家伙硬着头皮走出两步，对那名锦旗武长挤出笑脸说道，我爹是这幽州皇宫郡的老太守，我大哥是先前的八官校尉，都是自己人。锦旗武长面无表情道，别说上任皇宫郡太守，就是现任郡守也管不着老子，至于那八官校尉是杂号的吧，如今在咱们北凉连杂号将军都不作数了，八官校尉算什么？自己人？谁他娘的跟你是自己人？看到这一幕，高士庆有些傻眼，若是换做黎阳别的地方，就该是这个地头蛇的勋贵子弟一出面，那个芝麻绿豆大小官的武长就得卑躬屈膝乖乖滚蛋了，甚至攀附权贵为虎作伥也毫不奇怪。锦旗武长转头对那两个北凉本地女子笑道，两位姑娘是找歇脚的店家吧？若是信得过，我知道街另外一头有家月亭客栈，
也许还能剩下一两间，就是价格可不便宜，没法子的事情。这会儿还留在客栈手里的屋子，都是打定主意狠狠宰人的上等房。若是两位姑娘手头还宽裕，可以考虑考虑。佩剑女子展颜笑道：“老哥，那就谢了呀。”锦旗武长斜瞥了眼那帮神色不善的京城兔崽子，对两名女子柔声道：“我送你们一程。”就在此时，颜色胚身边有个身材高大的年轻人嗤笑出声道：“北凉蛮子。”本来已经拨转马头的锦旗武长猛然勒缰停马，翻身下马，对另外一骑说道：“马彪，你们几个先带两位姑娘去月亭客栈。”这名武长摘下身上那具青甲和凉刀都挂在马背上，这才转身盯住那个骂他们是北凉蛮子的年轻人，脚步微瘸前行，同时说道：“我逃牛车摘了甲胄凉刀，今天就不算当值锦旗了。”高大青年啧啧笑道：“咋的，死瘸子要跟我单挑？就怕一不小心力气用大了，把你另外一条腿也给打折了。”姓陶的汉子笑了笑：“打死我不过是算你本事。”高大青年勾了勾手指。洗象池不远处的那栋茅屋，徐凤年正在独自搬书晒书，突然那名幽州校尉和浮水房蝶子头目一起出现，蹲着把一本书摊开的徐凤年抬头笑道：“有事就说。”蝶子头目语速极快，但吐字清晰：“启禀王爷，在山脚桃鼠镇64锦旗和27名浮水房死士与广陵道经略使幼子王远然为首的23人展开对峙。”起因是徐凤年摆摆手，直接对那名校尉下令道：“罗洪才，你下山领500骑赶赴桃鼠镇，也别对峙了，只管往死里打。”徐凤年略作思量，继续道：“对方应该有不少高手护卫，随铁山，那你抽调出目前在武当山上的那四名甲等防浮水房死士，跟罗校尉一起下山。”罗洪才小心翼翼问道：“王爷真往死里打？”徐凤年笑道：“那怎么行？”很快徐凤年就又补充了一句：“打个半死就行了。”事后传出去都得伸大拇指说一句：“咱们北凉待客有礼。”两人快步离去。罗洪才揉着下巴说道：“老隋，咱们王爷不愧是读书人，对吧？”隋铁山没好气道：“跟我讲有什么用？刚才当着王爷的面怎么不拍这马屁？”大踏步前行的罗洪才白眼道：“你就说是不是吧。”隋铁山伸手抹嘴一笑：“那是当然。”第209章：我从山中来，山峰翻我书。桃鼠镇，桃鼠镇，一个光听名字就被觉清凉的小镇，此时火气却很大。其实对峙双方中的王远然那波人，就皮囊卖相而言，除去老将严振春的嫡孙瞧着就是个反派人物，其余众人便是那个出手重伤了锦旗武长的高大青年，也仅是姿态倨傲了点，不像是什么满肚子坏水的恶人。而四位沉默寡言的家族供奉式老者也各有一番宗师风采。而北凉方面，明面上有60多位巡城锦旗出现在小镇街道上，一律轻甲，仅配凉刀，不负弓弩。那个负责武当山脚桃鼠镇在内三镇事务的锦旗都尉，身材壮硕，但生了一双小眼睛，眯起的时候几乎像是要从脸庞上消失了。他搀扶着胸口满是血迹的麾下锦旗武长，后者最后被那高大青年一拳捶在胸膛，在街道上倒飞出去好几丈远，显然受了不轻的内伤，没有两三个月休养就别想当值做事了。锦旗都尉之所以没有意气用事，下令手下那陪同自己紧急赶来的60多个兄弟抽刀破敌，一来是对手中有好几位深藏不露的高手，即便有浮水房蝶子策应，己方也未必能占到便宜；再则那个出手伤人的年轻人已经自曝身份了，竟是黎阳摄生校尉的儿子。摄生校尉是京畿四大校尉之一的十全武将，品质不算太高，正四品，却是黎阳四征四镇四平十二大将军的有力候补。刚刚而立之年的锦旗都尉本身就是北凉江种子弟，对于纨绔圈子那点龌龊早就耳濡目染，最为熟悉不过。闹事的时候，正主儿一般都是不会出面吵吵嚷嚷的，闲掉架需要得心应手的帮闲狗腿子站出来。那个父亲是摄生校尉的年轻人就属于此列，能够让这么个跟郑苗红的泰安城江种充当帮闲，其余那些个面对60多北凉锦旗也没如何惊恐畏惧的公子哥，身份只高不低。这名锦旗都尉的顶头上司是那位统辖附近三郡军务的脚印校尉罗洪才。罗校尉很早就撂下狠话：“这次莲花峰举办浮道之争，关系到咱们北凉的脸面，来武当山凑热闹的不是当官的就是读书人。那些小娘们也个个是细皮嫩肉的大家闺秀，都胆子小，经不起折腾。见着这些人，你们这帮糙爷们都和气点，最好给点笑脸，该帮着指路的时候就好好说话，别不耐烦，有些事能搭把手就搭把手。总之，哪个王八蛋要是敢在外人面前给北凉丢了脸，那他罗洪才就能要他掉几层皮。”锦旗都尉有些为难，虽说只要自己一句话，这桃鼠镇也就真要打杀起来了。60锦旗打不赢，武当山脚可还有罗校尉的2000多精兵，但既然当了这个统辖200锦旗的都尉，他就不能如此意气用事。一个摄生校尉的儿子打了就打了，若是再多出一两个带征镇瓶子的朝廷大将军子弟，或是不小心弄残了六部高官的子孙，事情一闹大，难道到头来真要让王爷亲自帮咱们擦屁股不成？但是锦旗都尉心里憋屈窝火呀，想着这帮从泰安城跑来耀武扬威的龟儿子们
也亏得不是北莽蛮子，否则他哪里需要如此犹豫不决。今天这事儿明摆着是那帮京城权贵起心在先，五长条牛车已经够隐忍推让的了，要换成他看到那个场景，恐怕早就二话不说拔刀砍人了，敢来欺负我们北凉的女子。王远然轻轻松了口气，幸好那都尉是个识大体的，要不然双方当真不计后果地厮杀起来，那他秘而不宣的谋划就不好收场了。王远然眼角余光悄悄一扫，身边一个个伙伴的微妙神态尽收眼底。严通书身体微微颤抖，既有直面传说中北凉汉族的惶恐，也有激动，整座泰安城都骂他是个扶不起的色胚子，是春秋名将严振春杀伐太盛罪业太重才遭到报应，故而有了这么个不成才的独孙来支撑严家门面。但如果他严通书这次能够安然返回京城，谁不说他严通书是敢跟北凉郡扳手腕子的好汉，谁敢再说他是孬种。负责驻守京畿北部的摄生校尉李守郭之子李长良，所在家族在京城最著名的出挑人物反而不是身居高位的李校尉，而是李长良其兄李长安，仅是30岁出头就已经担任黎阳长社将军中的中坚将军。更重要的是，李长安这个从四品将军是皇帝陛下登基后提拔的第一波京畿武将。李长良本人去年就跟随杨慎行杨虎臣父子的冀州军南下平叛，只可惜杨家军接连大败，沦为满朝文武的笑柄，除了失去一臂的无双猛将杨虎臣，这支平叛大军不管是否真的立下战功，无一人因功受封。原本在沙场上亲手斩获十余西楚叛逆首级的李长良也因此沉寂。李长良为何今日会为自己心底一直瞧不起的严通书出手？朋友义气，那也太小看父兄皆豪杰的李长良了。此人在出京前家族就一直在暗中竭力帮其进入兵部侍郎唐铁霜在辽东打造出的那只朵颜旌旗，但是唐侍郎一直对此含糊应付，说什么如今不带兵了，说话未必管用，这话谁信？降服二年在边境上一口气打了好几个小胜仗的朵颜旌旗，真名应该叫唐家旌旗才对吧？只不过你们唐家为了避嫌，怕给你唐铁霜在兵部惹来非议，那16000朵颜旌旗的新任统帅才用了一个不姓唐的边将，可那家伙还不是你唐铁霜从一手从五常慢慢提拔起来的。只要今天李长良在北凉表了态，事后都不用李长良在泰安城给自己声张什么，相信与蔡南身为大柱国顾建堂左膀右臂的唐铁霜就会心领神会了。一个人人眼红的朵颜旌旗都尉官身，岂不是李长良的囊中之物？宋天宝看似傻愣愣盯着那个身材高挑的北凉美人，王远然心中冷笑，学严通书装那色胚。那严通书去年带着3000两黄金入京城，短短大半年就挥霍干净，光是给严通书一人就买下了几位泰安城年轻花魁的初春。你这胖子连见色忘友都不是，就别假装见色忘命了吧。降服二年又自称从你爹那里偷了5000两黄金，就你爹那验过拔毛纹腿寡肉的精明劲儿，别说无声无息从辽东偷走5000两黄金，恐怕没他答应或是默认的话，你小子偷一颗铜板都难吧。宋胖子的宋胖子，自你入京以后这一年来靠着我王远然严通书这些人的名号帮你爹挣了恐怕远远不止8000两黄金吧。前行部侍郎王座的千金王婉意，京城出了名手谭承痴的老侍郎，生了8个儿子，结果晚年得女，于是就给自己闺女起了这么个名字。王婉意相貌凑合，身材倒是极好的，可惜性情就值得商榷了，这么多年勾搭了多少有望鲤鱼跳龙门的寒门世子，又始乱终弃，还真把自己当做志怪小说里的狐仙了。可怜那些只能借宿京郊寺庙的穷酸世子，挑灯夜读之时突然窗外飘来一位薄纱蒙面的婀娜女子，人人都给迷糊的神魂颠倒。此时王婉意正用看待仇人的眼光死死盯着那个宛如真正狐仙下凡的北地高挑女子，看见事态都在掌控之中，王远然愈发镇定，视线越过虎视眈眈的北凉锦旗，发现最早在街道上露面的高时庆身旁殷长庚那几人都已经到齐了。王远然看到这些人心情当然不能不复杂，去年自己父亲还是有望从张守府手中接过顾如大权的一部尚书，但哪怕父亲不曾被平调外放到兵荒马乱的广陵道，那场名动京城的风波中，王远然惹了赵纯元做了韩省年后仍是被父亲带去赵府外跪了半天。王远然至今不觉得自己就错了，本就是赵纯元这个薄情婆娘有副青梅竹马的自家大哥在先，结果跑去给那姓殷的当媳妇，说什么他与殷长庚是两情相悦，是他有愧王远然那个长辈公认性情温和敦厚的兄长，其实还不是看到殷家仕途前程好，尤其是殷茂春要接任他爹的天官吏部尚书一职，赵幼林这老儿在吏部盘踞10多年，手握天下官员升迁大权，座位底下真没点使，去中书省钱当真能擦干净。王远然如果可以这个时候就想跑上去给那赵纯元一巴掌，然后当着高家兄妹的面揭穿韩省年的老底，你小子也就这点出息了，明明爱慕那个高世庆却连说出口都不敢，只能乖乖按着媒妁之言娶那赵氏县主。王远然向来跟韩省年关系不差，去年那一拳打在韩侍郎儿子的脸上，何尝不是哀其不幸怒其不争，
王远然最终视线停留在殷长庚身上，眼神与王婉意看那北凉女子如出一辙。殷长庚，好一个被所有人器重看好的天之骄子，仁义礼智信，温良恭俭让，貌似都在一个人身上齐全了。世上当真有如此十全十美的年轻俊彦？王远然不信，但是从赵幼霖到袁国再到韩陵，甚至是王远然的爹王雄贵，这一大帮顾炉出身的永辉名臣，谁不对殷长庚赞誉有加？王远然突然笑了，还真有一人跟自己英雄所见略同，而且是殷长庚打死都猜不出来的，那就是我黎阳三朝重臣坦坦翁桓温。王远然这辈子怕的人不少，但敬重之人唯有坦坦翁，所以当时坦坦翁要他滚去国子监闭门思过，王远然直接拒绝了娘亲的挽留，老老实实就真滚去国子监收心养性了。在王远然即将离开国子监的时候，已经有小道消息传出坦坦翁有意推诿让贤，而赵幼霖或是殷茂春极有可能入主门下省。在暗流涌动之际，老人破天荒亲自到国子监见了一回王远然，临行前坦坦翁说了一番王远然自认一辈子都不会忘记的言语：臭小子，做人如翻书念经，莫说我这脖子都在黄土里的老头子，就是你爹王雄贵这个岁数也是半截身子入土了，差不多把那书翻到末尾已经翻不出花样来，但你这样的年轻人不一样。古话说家家有本难念的经，但不管多难念，你小子也该懂事了，要好好念也要念好。之所以跟你废话这些，是我桓温年少时也是你这般游手好闲的德性，但老话说的浪子回头金不换，不骗人。王远然当然清楚小真人吴世珍当时那种含蓄怂恿，别有用心。这不算什么，不说远处，只说近处的李长良、宋天宝等人，哪个不是聪明人，如此冒失行事皆是个取所需而已，能够混到他们这个层次，就算是出了名混账不堪的严通书也不是真傻。宋天宝要靠他严通书的严振春嫡孙身份扯起虎皮大旗，严通书除了整整一年白吃白喝还白睡花魁，暗地里又为一向手头拮据的严家进账了多少银子？至少20万两。否则你以为严老将军死后那个美事能如此顺畅通过礼部大义？越是重新审视身边人，王远然越是开始明白自己父亲的为官不易。所以王远然虽然做不到让他爹从水深火热中的广陵道经略使重返京城担任中书重臣，但最不济可以凭自己为爹赢得几分士林清誉。突然间意外之喜来了，大概是察觉到北凉锦旗的难堪处境，作为当事人之一的北凉佩剑女子爆出了他的身份，原来他爹是灵州刺史别驾宋延，作为灵州文官二把手，可算北凉境内排得上号的封疆大吏了。宋延的女儿宋黄梅用剑尖指着舍生校尉之子李长良，怒气冲冲道：比官大官小事吧，你爹那个狗屁校尉了不起啊。王远然有些忍俊不禁，如今你们北凉是裁减了一大帮杂号将军校尉，只要不掌兵权就连出门悬配北凉刀的资格都没有，可人家老子李守国的校尉还真就挺了不起的，如今就是正四品了，跟宋延的益州别驾相当。而且这个舍生校尉不敢说立马接任四征四镇大将军中的一个，但只要运作得当，顺风顺水熬个四年五载的，品质稍低的四品将军之一肯定跑不掉。何况人家的兄长更是私下有个黎阳军界小陈望的说法，你这别驾之女在李长良面前仍是略显不够看啊。色胚严通书先是扑哧一笑，然后更是夸张大笑，也算这位纨绔子弟有能耐，一个男人也能抖出花枝乱颤的味道。只见他一手持扇，一手捂住心口，哥哥我怕死了。严通书好不容易止住笑声，撇嘴道：益州别驾就别说了，刺史还马马虎虎。这时候那个一直对闹剧无动于衷的冷艳女子终于开口了，转头对那名锦旗都尉轻声说道：我爹是礼经略使。锦旗都尉愣了一下，那女子嫣然一笑，柔声道：嗯，我还有个弟弟叫李翰林，如今是凉州游弩手都尉。在北凉军武，不论是境内驻军还是关外边军，李翰林这个名字大多都听说过，甚至比北凉文官第一人的李公德还要管用。锦旗都尉先是会心一笑，但愈发纠结了，今儿这事真不是双方比拼官大官小的事情，他这个官帽子无足轻重的北凉境内锦旗都尉根本就不是担心自己没有背景才不敢一声令下把那些兔崽子打成猪头，而是如今两莽大战打得不可开交，他这个家中独子的锦旗都尉因为老爹和娘亲拉上所有家族长辈一起软磨硬缠，本就没机会去边关杀蛮子了，但是他爹好歹是当过正儿八经幽州边关校尉的武将，对大事时局一向颇为上心，如今北凉跟黎阳朝廷的关系如何他这个都尉知道不少，越是如此他就越不能在这个时候横生枝节，给罗校尉甚至是给王爷惹是生非，连累的北凉处境愈发险峻。他转头看了眼死活不愿离去的麾下五掌逃牛车，就连这个老兄弟都知道轻重，是卸了甲胄摘了粮刀以北凉百姓的身份去跟那个李长良过招，自己又怎能莽撞行事？逃牛车曾是北凉有弩手武常，与李翰林一样当年同为负责龙象骑军大军北上开道的精锐斥候，在战事中左腿重创不得不退出有弩手，
按照北凉边军的规矩，原本可以在地方驻军担任副位，可是陶牛车死活不肯，说就是个上了年纪的瘸子，能回到地方上当个武长就心满意足。那一声北凉蛮子，对于这样也许半辈子都在跟北莽蛮子生死作战的边关老卒来说，实在是太伤人了。锦旗都尉范向达低下头，对这个从凉州边境返回地方的老兄弟轻声说道：“对不住了。”严通叔啪一声打开折扇，微笑道：“有句话怎么说来着？庙小妖风大，谁遣王八多？没想到本公子在这小镇随便逛个街，就能同时遇到金略使大人和益州别家的女儿。怎么，要仗势欺人？要私用兵马绞杀我等良民？”王婉意顿时给逗乐了，仗势欺人和良民这两个说法从颜色胚嘴中说出，还真是别有滋味啊。王远然和李长良皆是神情自若，北凉这边来头越大，他们日后在京城赢得的喝彩声也会越大。不过他们身边的那四位高手护从可都紧张了许多，以他们两位小宗师、两位三品高手联手的实力，别说六七十骑军，对付两三百骑一时不在话下。但如果真对上了北凉到金略使的女儿，那就等于在黎阳京城惹恼了首府的女儿差不多，到时候也许会惊动此地的大规模正规兵马。黎阳二十年来江湖传首这项血腥举措，起始于谁？不正是这里的老梁王徐仁图吗？何况听说那个刚刚跟拓跋菩萨打过一场的徐凤年此时就在武当山上，届时他们别说护着这帮公子千金的安生，也许是泥菩萨过江自身都难保啊。不远处高世庆也笑道：“这个颜色胚也不是蠢到极点，如此一来北凉骑军要么灰溜溜撤退，要么就只好坐实那仗势欺人用兵杀粮的说法。”高世廉冷哼道：“哥，我是那锦旗都尉，也别废话了，就算不去杀人，也要把严通书这小子吊起来打一顿。”殷长庚摇头道：“北凉这边是个两难境地，不彻底撕破脸，动用五六百骑人数以上的大军，有那几位武道高手坐镇护驾，根本抓不住严通书等人。”高世廉闷闷不乐道：“既然能让北凉吃瘪一次，那这帮家伙以后回了京城，还不得给人当成沙场英雄啊？”殷长庚笑了笑：“走吧，热闹也看过了。你们啊，真是糟蹋了那壶春神壶茶。”就在此时，小镇街道上如雷滚动，就连赵春元也感受到一股窒息的压迫感。在一支黑甲骑军气势如虹闯入小镇之时，不断有弓手脱离战马，迅速攀上屋檐，占据住有利地形。小小桃鼠镇满打满算，街上骑军和屋顶弓手也不过四五百人，却形成了一股黑云摧城之势。为首武将一马当先，策马疾驰来到锦旗都尉范向达身边，高坐在那匹凉州大马的马背上，阴沉着脸怒斥道：“姓范的，你老人家在这晒太阳呢？”范向达不知所措，正要说话，绝缨校尉罗洪才就怒骂道：“王八蛋，哪有遇敌不抽刀的北凉郡？回头给王爷听到了，小的老罗我带出这么一窝雄兵，老子还有脸当这个校尉？”罗洪才环视四周沉声道：“无关人等一律退出街道，过时不候，皆以敌视之。”这位罗校尉大概是实在恼极了那个范向达，可毕竟是自己的心腹，总算给锦旗都尉留了点情面，略微撇头吐了口唾沫，猛然抬起手臂朗声道：“巡城锦旗后退，脚印齐军列阵。”抽刀！罗洪才阴森森盯着那帮人，习惯性咧了咧嘴，那一口牙齿显得格外雪亮渗人，若有无故逃逸者，弓弩手当场射杀。小镇街道并不宽敞，照理说不利于骑军驰骋，但以一骑冲锋而过并不难，且又不是对撞那些集结完毕的严整布阵，那还不是想怎么来怎么来。绝缨校为罗洪才麾下兵马小三千人，骑军只有这五百骑，从来都是当心肝宝贝的，求爷爷告奶奶外加托关系恳求老上级，仍是给罗洪才要了八百多匹北凉马场的以下战马，这在地方军武中除去那些个物首险隘的头等校尉，已经算是让人啧舌的手腕了。一般部族占据多数的幽州灵州校尉能有个两百匹一等战马，那就可以烧高香了。当然罗洪才之所以这么能耐，也跟北凉王亲身带领幽州万骑从冀北长途奔袭葫芦口有很大关系，素来对凉州边军以外各地驻军不太理睬的北凉马场，托王爷的福，近期终于对幽州驻军大为改观，在职责范围内的前提下，会相对优先配给战马给从不以骑军著称的幽州，至于灵州那些个校尉们就甭想了，跳脚骂娘也没用。谁让咱们幽州出了个跟王爷千里奔袭并肩作战的玉鸾刀，你们灵州有吗？严通书估计已经吓得三条腿都软了，脸色苍白，嘴唇颤抖。哪怕那四位在黎阳江湖名声不小的高手联袂走出，护在他们身前，这位严家大公子还是抑制不住的颤抖起来，这次总算不是那花枝乱颤风情万种了。河州郡守的公子柳成风更是哭丧着脸，想死的心都有了，我这是想着娶个侍郎之女当媳妇好光宗耀祖而已，你们北凉怎么说杀人就杀人啊？经历过沙场磨砺的李长良大概是算是神态最镇静的一个，打量起这支北凉境内正规驻军的所有细节。先前凑到队伍里给这些京城权贵子弟帮闲跑腿的两个北凉本地纨绔，
几乎同时就转身撒腿，想着逃入客栈。但他们附近那个在李家充当护院教头的中年男子瞬间伸出双手，将两人往回一扯，然后就有两根箭矢破空而至。若是没有这一拽，把两人从鬼门关拽回，那么两个可怜虫就要给箭矢钉入后背了，侥幸不死也是重伤。王远然终于按捺不住，怒声道：你们北凉郡真敢当街无故杀人。脚音校尉罗洪才根本没跟他浪费口水，大手一挥，齐军开始冲锋。一位在严家做幕后定海神针的年迈供奉高手率先出手，老人是货真价实的二品小宗师境界，若非中年时在战场上受过几乎致命的重伤，常年每逢阴雨天气就咳嗽不止，连呼吸都疼痛刺骨，也许老人如今已经是一品金刚，甚至是指玄境的顶尖高手。老人被严振春从战场上救下后，为了报恩，这才留在了严家，在京城江湖有半骑横江的绰号，说的是老人虽然犯病时呼吸艰难，可真当对敌时刚气浑厚无匹，更有一身炉火纯青的横练功夫。老人迎面对上冲撞而来的一名脚鹰骑卒，正要一掌拍烂那匹战马的头颅，骤然间一抹诡谲身影从斜处掠出，双手在他胸口轻轻一推，竟是当场就将他推回原地。老人刚刚吐出一气，便不得不马上再换一气，胸口略微褶皱的衣衫随之震动，恢复原样。不但是他，其余三名己方阵营的高手为了阻挡那一骑，纷纷拦路出手，但无一例外都被半道杀出的人物阻挡。虽然双方八人眨眼间的四次交锋各有优劣胜负，但这个空隙终究使得那名脚鹰骑卒顺利来到站在最外边的严通书附近。一骑一人擦身而过之时，那柄不见如何挥舞劈砍的北凉刀就在目瞪口呆的严家大公子肩头划出一条鲜血流溢的大口子。这还幸亏李长良拉了一把严通书，否则那条口子就是在严通书的脖子上了。一骑过后，后头仍然有数百骑呼啸而至，原本并不想自己太过深陷泥潭的李长良只好再度亲自上阵，上前两步弯腰扭头躲过那马背上一刀，肩头凶狠撞在战马侧面，将那一骑连人带马都给撞飞出去，只是不给李长良丝毫喘息的机会，第三骑就当头一刀劈下。李长良脚下踩出一串急促碎步，转身绕过，并且伸手抓住那骑卒握刀手臂。李长良怒喝一声，硬生生将其拖拽下马，顺势丢掷向第四骑，后者根本就没有收刀，而是身体大幅度向右侧倾斜，一躲而过，依旧成功向李长良递出了一刀。跟随人流返回客栈的高士廉回头看到这一幕，虽不是局中人，却十分心悸，对殷长庚轻声说道：咱们真就这么走了？看架势，这支北凉骑军是真会杀人的。殷长庚犹豫了一下，最终停下脚步，看着远处已是险象环生的李长良等人，神情沉重。一行人在屋檐下停脚，高士庆愤怒道：这帮北凉人也太过分了吧，众目睽睽之下当街杀人，还有没有王法了？王远然好歹是一道经略使的儿子，也没做什么丧尽天良的事情，他们北凉骑军就要说打杀就打杀了。殷长庚没有言语，他知道大概正因为王远然等人的敏感身份，才让北凉不惜为此大动干戈。在某些双方会议的规则内，朝廷百般刁难北凉，北凉能忍也忍了二十年了，但北凉不能辱。殷长庚嘴角翘起一个细微不可察的弧度，走出屋檐，对客栈二楼的窗口轻声道：劳烦齐先生了。下一刻，桃属镇剑气满街道，其剑气之冷瞬间让桃属镇的名称变得再恰当不过。但是不等高士庆、赵文蔚等人由衷感慨那齐家杰齐先生的剑道之高、剑气之盛，他们突然发现那股刺骨清凉，来也匆匆，去也匆匆，说没就没了。然后不知何时，众人身边就站了个手中还捧着一本书的年轻人，就像是刚刚在家中读书来不及放心就跑出来凑热闹的。桃属镇街上仅有微风，不足以翻动书页，但是赵纯元、高士庆这两位更加心细的女子却看到年轻人手中摊开的书籍刚刚翻过了一页。第210章拔剑再说。一位中年人跨出客栈门槛，仅是这么一个平淡无奇的动作，也让殷长庚等人感受到一种如沐春风的气息。男子白袍玉带，袖窄而衣身宽大，袍子是位列黎阳王朝头等贡品的蜀锦之地，领袖镶有细致缜密的织锦金边，大处素雅，小处尊贵，大概也只有这种锋芒内敛的儒雅男子籍贯时便能取回那位有桃花马上石榴裙美誉的胭脂瓶女子。中年男子腰间悬佩长剑，剑鞘乌黑古朴，似由焦蟒之皮制成，但真正出奇处在于这把剑并无剑格，亦无剑柄。齐家杰，京城第一剑客，自九岁提起那柄家传名剑班相练剑起，三十年间北走两辽，南游江淮，东临碣石，西至剑阁，访遍天下名山大川。期间齐家杰曾于18岁换剑斜阳，先后向东岳剑池宗主宋念青、广陵春雪楼首席供奉柴青山、唐西剑仙卢白鞋在内六位剑道宗师挑战，六战皆负，回京闭关。26岁出关之日，换杀剑兴山，在辽东边境一人一剑力战北莽800旌旗，
全身而退，斩下300余头颅。而立之年，换剑长夹，无锋无柄，因此若是倒提剑鞘，剑即滑落出鞘。世间长剑自古本就别名长夹，齐家杰换取此剑之意显而易见。世间长剑千百万，有我长夹一柄便足矣。故而齐家杰与那自己更改名字的北莽剑气敬黄青并称为齐术黄道，被分别视为邓太阿和李淳罡先后两任剑神的继承者。灰山大雪瓶新评出的黎阳十大高手，在轩辕清风之后便是齐家杰，名次由在重返东岳剑池担任宗主的柴青山之上。更让齐家杰名声大噪的是以清高自负著称于世的灰山子一，竟然公开说了一句齐先生境界不如我一尺，杀人我不如齐先生一丈。这直接让多年不曾初见世人的齐家杰达到声望巅峰，隐约有了北地第一高手的江湖地位。看到齐先生亲自出马，高士廉等人如释重负。在他们这些自幼就对齐家杰三个字如雷贯耳的京城小辈心目中，哪怕天塌下来，齐先生也能一剑扛下。虽说大致猜出齐先生先前的剑气一放一收，多半跟他们身边这个来历不明的公子哥有关系，但这又如何？在泰安城向来有个流传深远的说法，齐先生真正的厉害地方不在于今日剑道境界剑术造诣如何高超，而在于齐先生的每一个明日都要比昨日修为更高。尤其是卢白鞋在辞去兵部尚书赶赴外地就任时，齐家杰为其送行，连佩剑也赠送他人的唐西剑仙卢白鞋坦然笑言，也许无需20年，卢某便是给先生当个捧剑门生也不配了。齐阳龙的学问，坦坦翁的篆刻，齐家杰的剑术，如今再加上一个黎阳齐胜范长后的齐艺，泰安城百万人有谁不为之自豪？那个捧说着的年轻公子哥看到齐家杰走出后，两人言下对视一眼，相比年轻人的捧书而立意太闲适，总能有本事在大风大浪中寻觅无关细节的高士庆，他惊讶发现齐先生竟然破天荒从腰间摘下了那把名剑长夹，握在了手中。就在此时，有一行人从桃属镇东端街道紧快速赶来，毕竟年少所以性情跳脱活泼的赵文蔚忍不住举目望去，一行四人老老小小男男女女，他只看中了一人而已。越来越近，少年终于能够看到清楚那人的容貌，愈发挪不开眼睛了。那是个身段刚刚有出挑迹象的同龄女子，本有几分婴儿肥脸蛋的，正在清减十分瓜子脸的美人胚子也就浮出水面。她白衣如雪，背了一柄相得益彰的白鞘长剑，尤其是她头上别有一枚简洁至极的紫檀簪子，小簪如箭，飞在青丝间。这一刻赵文蔚看得吃了，书中自有颜如玉，是骗人的呀，哪有书外的真正女子这般好看。各花入各眼，高士庆第一眼是那个青山仗剑的俊逸公子，他惊呼出声，东岳剑池李一白。李一白不光是在黎阳江湖的名气极大，在江南士林甚至在京城官场都有不小的声望。李一白的恩师正是东岳剑池宗主宋念青，家族却是流品超然的高门望族，当初最重门第的春秋十大豪阀，除了十个姓氏相互通婚以免婚患失类，甚至连某些出身不够正统的地士都不屑与之联姻，但是李一白所在的李氏却能成为十大豪阀退而求其次的联姻对象，春秋之中获此殊荣的姓氏不过李、裴、余、谢等八个，其中裴氏在神州陆沉之后陷入沉寂，沦落到家族最出名人物竟是一个女子的地步，正是那老晋安王赵恒的王妃裴南伟。李一白气态尽显离羊头品贵公子的温文尔雅，笑容迷人，望向高士廉、高士庆兄妹柔声道，不曾想能在西北遇见高兄和高小姐，既然是李一白从东岳剑池远道而来，那么他身旁高大老者的身份也就水落石出了，世间屈指可数的剑道大宗师柴青山。想必齐家杰先前那道充斥桃属小镇的磅礴剑气引来了这一行人。柴青山在进入小镇后，从头到尾都没有将视线放在境界仿佛的齐家杰身上，而是那个捧书的年轻人。李一白对客栈檐下的古怪气氛视若不见，笑着跟高家兄妹介绍道，我柴师伯早年与龙树圣僧是好友，听说白衣僧人要在那莲花峰说法，特意带着我们赶来北凉。至于这俩孩子都是柴师伯的爱徒，宋廷禄、丹尔一，愣着干什么，快喊高哥哥高姐姐。个子不高却腰配一柄极长之剑的清秀少年哦了一声，规规矩矩喊了声高哥哥高姐姐，然后继续神情警惕地盯住那个同龄人，心中火冒三丈，这小子恨不得把眼珠子贴到自己师妹身上，到底想做啥？想挨我一剑？给少年宋廷禄这么一瞧，所有人才发现赵文蔚直愣愣望着那个名字奇怪的白衣背剑少女，赵文蔚的姐姐赵纯元有些哭笑不得，这个从小只喜欢成天跟着他爹一起读书练字作画的傻弟弟终于情窦初开了。赵文蔚轻声问道，你叫321？对这种事情早就习以为常的少女淡然道，我姓丹，鱼耳的耳，衣服的衣，不叫321。今时今日，白衣少女很简单客气的一句话，却让未来死侍文真的赵文蔚记住了一辈子。宋廷禄冷哼一声，臭小子，少跟我师妹套近乎，你这种手无缚鸡之力的读书人，我不用手都能打趴下100个，到时候给我揍了，物为言之不欲。
经过这么一闹，聚集了三个各怀心思的少年少女，在陌生年轻人和齐家杰先后出现后，略显剑拔弩张的言下，顿时云淡风轻了几分。那个刚刚合上书籍夹在腋下的读书人，平白无故就遭了这么一场无妄之灾，非但没有恼怒，反而笑着对少年宋廷禄伸出大拇指。看似天真的赵文蔚乐呵呵道：“言之不欲也知道啊，那你也是读书人吗？”殷长庚在这个小舅子的脑袋上轻轻一敲，教训道：“读书识字不可用来口舌意气之争。”站在阶下的柴青山望着檐下的那个年轻人，书卷气不如殷长庚，江湖气不如李一白。但是别说殷长庚和李一白，就是柴青山本人和齐家杰两大宗师，仍是丝毫压制不住此人的潜在气势。只不过除了在见到登堂入室的李一白能够稍稍感知一二，殷长庚高士廉等人毕竟不是江湖中人，眼见神仙识不得罢了。丹尔一突然好奇问道：“你身上有剑气，也是练剑之人？”那人从腋下拎出那本书籍扬了扬，笑道：“绿水亭甲子习剑录，这本秘籍听说过吗？”少女一本正经点头道：“听师父说过，天下剑学秘籍众多，绿水亭有提纲挈领之誉，可惜撰写之人本身资质有限，无法窥见指玄以上的风光，故而空有气势，不得精神。”那人感慨道：“最早我拿绿水亭练剑，有个老头评点此书，也跟你所说差不多。”柴青山终于开口说话，沉声道：“不料当年广陵江畔与李淳罡一别，就是此生最后一见了。”那人重新收起书，缓缓说道：“那次如果不是柴大宗师阻拦，加上出手早不如出手巧，我和羊皮球老头儿应该能走上江畔阅兵台了。”柴青山面无表情道：“识君之路，忠君之事，当时我柴青山既然是广陵春雪楼的客卿，当然要拦下李淳罡，至于如何阻拦，是否光明正大，计较不了那么多。”齐家杰语不惊人死不休：“柴宗主是不是有个先来后到？”此次从东南赶赴西北的柴青山并没有携带长剑，老人瞥了眼齐家杰的佩剑长夹，没有说话。殷长庚轻轻握了握妻子赵纯元的手，以此减缓他的紧张情绪。身边这位可是西北藩王徐凤年啊。赵纯元一个京城士族名媛，也是听说过此人无数传奇故事的，两次游历黎阳江湖，一次孤身赴北莽，两次西域行，一次北凉境内之战，天底下多少高高在上的高手都死在这个年轻人的手上了。当年人徒率领大军铁骑马踏江湖，踩破了大半座江湖的胆魄，而这个做儿子的则是近乎独自一人，就将好不容易气象茂盛起来的黎阳江湖再度捣烂的七零八落。武帝城彻底成为陈年往事，杨太岁死于铁门关，人猫寒声宣暴毙，宋念青横死异乡，柳豪师突然消失，西蜀春铁草堂谢灵珍在春神湖边无故身亡，龙虎山天师府年轻翘楚赵宁神被打落尘埃，高士廉和韩醒言下意识咽了咽口水，视线交错，都从对方眼中看到了畏惧。便是天不怕地不怕的高士庆也悄悄后退了几步。从武当山一掠便至山脚桃属镇的徐凤年，面对齐家杰、柴青山两位剑道宗师，仍是没有半点如临大敌的感觉，转头看了眼街道那一头的鲜血厮杀，回头望向站在殷长庚身边的高士廉：“你就是燕国公高士之的儿子吧？我浮水房谍报上提到你会跟齐家杰等人一起来到武当山，所以齐家杰剑气一出我就来了，除了让齐家杰不要多此一举，其实更想跟你道一声谢。”高士廉：“那个孔武痴你还记得吧？比严池吉更早去往泰安城的一个北凉年轻人，如今在兵部任职，我听说他当年初到京城受了不少气，是你高士廉帮了他一把，后来严池吉跟随严杰西严东吴入京，你也是最早跟严池吉玩到一块的京城子弟。”高士廉可没有丁点受宠若惊的感觉，事实上这位国公之子当下想死的心都有了，我跟孔武痴严池吉那都是一见如故，跟你这个北凉王八杆子都打不着，求你别谢我了，你徐凤年还是一拳打晕我好了，省得以后回到京城风言风语满京城，那个脾气暴躁的爹还不得打断我的腿。”但是高士廉悲哀地发现自己只敢老老实实听着，一个字都说不出口。齐家杰问道：“说完了？”徐凤年摇头道：“不急，刚好我要在这里等人。”“怎么，你齐家杰要为王远然那帮纨绔子弟出头？不过话说在前头，他们不管怎么闹其实就是那么回事，比如那个偷偷摸摸从河州入境的柳成峰，早年那点恩怨过去也就过去了，在泰安城九九馆跟我别过面子的王远然也差不多。但是如果你齐家杰打算插手，那他们那笔原本可有可无的烂账就要算在你这个京城第一剑客的头上了。”徐凤年没来由笑了笑：“真算起来你我之间确实有一笔账。”齐家杰握紧手中朝夕相处十多年的名剑长夹，泰然自若大笑道：“一起算便是。”少年赵文蔚握紧拳头悄悄挥了挥：“齐先生不愧是齐先生，哪怕对上了武平四大宗师之一的北凉王，无论是言谈气势还是高手风采都毫不逊色。”始终背对客栈面对街道的徐凤年目不斜视，轻声道：“好啊，那请你先拔出剑再说。”